机车骑起来会有怪异的震动感吗？要检查这个。好，那今天有一个客人他就是来店跟店长说，我车骑起来前面会这样咕咕咕咕咕，可以帮我检查一下吗？经由店长一检查，这个东西坏掉。这个东西它就是叫轴承，有人说是培林，它就是会在我们的前轮上面，前轮的左右各有一颗轮轴心，穿过我们轮框之后就是穿在轴承上面，它就会像这样子，轮胎就会这样子转。如果这东西坏掉呢，这颗是坏掉的，它已经分离了，这已经坏得很严重了。现在把这个塑胶盖挖开给各位看一下。里面就是这个滚珠，它里面还有一些油就是这样子能让中间这个圈圈可以这样子做动。那为什么它会变成这样子呢？就是钢珠里面旋转久了，或者是里面有卡脏东西，就会让这个珠珠粉碎性骨折，整颗珠珠不见，会像这样子松脱。今天这个客人他已经骑到剩4颗珠珠了，轮轴心穿过去之后它就是会这样震动，骑起来就会扣扣扣的声音。这东西其实也没有所谓的使用里程，坏了不顺了我就把它换掉。关注北斗店长，跟你分享更多机车小知识。